在我们当中。奉主名求主赐下天使天兵来到我们当中，恩告我们的教会，还有我们的讲员，让主的话语满满丰富的赐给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感谢主，接下来时间交托在你手中，让祷告是奉靠主的名。阿门。接下来我们来攻读圣经，今天攻读的经文在路加福音22章24到27节，在新约圣经第116页，我看不太清楚有没有记。好了，我们一起来攻读，来。门徒起了争论，他们中间哪一个可算为大？耶稣说：外邦人有君王为主治理他们，那掌权管他们的称为恩主。但你们不可这样，你们里头为大的，倒要像年幼的；为首领的，倒要像服侍人的。是谁为大？是坐席的呢？是服侍人的呢？不是坐席的大吗？然而我在你们中间，如同服侍人的。接下来正道的题目是服侍的义务，服侍的义务是什么意思？弟兄姐妹，我们先一起来做一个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来到你的圣殿，在今天主日的时候，我们用心灵和诚实来到你面前敬拜你。主，我们需要你话语的喂养，因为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我们恳求这时候圣灵带领启示，让我们从你的话语的当中得到帮助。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生命的粮，成为我们生活的准则。求你同在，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弟兄姐妹，从上个礼拜，牧师先分享一个主题，叫做顺服的生活。在上个礼拜有跟大家讲一点，我们一听到顺服这个字的时候，我们就会有压迫感。从小爸爸妈妈要我顺服，然后到公司，老板常说一句话：“你做就对了，问那么多干什么？”但是在圣经里面，这个顺服却是我们得到福气的根源。所以在我们的周报的第7页，牧师有把上个礼拜顺服的生活的一个大纲和一个讲到的重点整理在这边，因为我们都是一系列有相关的。今天我们要来讲服事的义务。若是我们周报第7页，在这里第一句话他说：“有真信心的人乐于顺服，信心会在顺服的生活中得以坚固和成长。顺服不能带来救恩，顺服不是让我们换救恩，因为顺服是真正的基督徒，你重生后是第一门要学的功课，是我们的生活准则。”好，到第7页的结论，顺服是信仰生命的第一步。基督徒的生命如果充满不顺服，会健康吗？能够领受吗？先有顺服，才有领受。好，所以在这个当中，或许在牧师讲道里面，或许这些上帝的话语的，我们听的时候，我们搞不好会心里难过，甚至我们会说啊，我是不是对号入座，或者牧师是不是在讲我？如果你又觉得说牧师在讲你，其实我们还是3个字：感谢主。好，上帝要调整我们的生命，要调整我们的生命。今天服事的义务这件事，开头牧师用了一句话，在这边说：如果你经历了又真又活的恩典，但是不能带来你有一个服事的生活，那你不是一个假冒为善的人吗？如果你曾经经历这又真又活的上帝，在你的生命中做了那伟大奇妙的事，可是在你的生活的里面却没有服事，还
我不知道这里有多少的小朋友哦，你小朋友的时候有听过一首歌，那是从圣经的经文里面去改编的，是小朋友的歌，叫做《我不能去》。好，那牧师在这里稍微唱一下：我不能去，我不能去参加宴席，因为。我不能去，我不能去参加宴席，因为我才买了牛，我才买了田地，因为我才娶了太太，所以我不能去。在圣经的里面，当我们享受神的恩典的时候，但是当神希望我们以服事为呼召的时候，我们却往往跟神说：神啊，我没有办法，我不能去。或者有时候我们说：神啊，我还不够完美，神啊，我还不够成熟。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我们常常把服事这件事情来当作是一个基督徒可以做或者不要做的一个选择。但是服事是基督徒都服事是你只要是基督徒，你应该就要做的事情，因为透过服事，我们能够荣耀神，并且将主耶稣基督在我们生命中的改变，透过服事让人看见，也羡慕这样的生命。所以弟兄姐妹，如果你曾经经历又真又活的主的恩典，但你没有一个服事的生活，其实这是一个不对，是一个假冒为善的行为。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要讲服事，我们回归到圣经里面，我们一定要有一些的根据。我们来看一下，在新约的路加福音22章24到27节，他怎么说？他说：“你们不可以这样。”这是什么时候发生这个事情？如果圣经你对这个有印象，是主耶稣跟门徒在最后一个晚餐的时候，在那里已经服侍他们了，然后告诉他们一句话说：“你们中间有人要卖我。”哇！他们开始在争论了，说：“怎么会？我是第一个弟子，我是怎么样的？我们怎么可能卖耶稣？”他们开始在争，就是他们要在主的面前，要在上帝国，要争自己的功劳。可是耶稣在这说：“但你们不可以这样，你们里头为大的，倒要像年幼的；为领袖的，倒要像服侍人的。”是谁为大？是坐席的呢？是服侍人的呢？不是坐席的大吗？然而我在你们中间如同服侍人。好，我常常讲基督教的道理是逆理，悖逆的逆什么叫逆理？逆理就是跟你知道的道理不一样。你所知道大部分的道理是从哪里来？是这个世界的道理，是这个世界给你的价值观。但是我们的价值观是从天上而来，所以会跟世界的价值观有很多的不同。好，我们来看第一个，耶稣说：“但你们不可以这样。”指的是什么？在你们的当中不可起争论，要为大。我们不是透过服事说我的功劳多，你的功劳少，我比较得到主的疼爱，你比较没有得到主的疼爱。服事这件事情不是让我们争功诿过，服事这件事情也没有办法让我们换取丝毫的救恩。服事是一种对神爱的回应，所以服事基本的心态，我们不可以在服事的当中去争功劳，因为所有的一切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要荣耀神。所以耶稣基督在这说：“你们不可以这样，你们绝对不能像这个世界一样，做了一件服事的工作以后，在那边将荣耀归给自己，在那边为自己谋取说，这我有多大的功劳。”那第二个，耶稣基督以他自己他用了“然而”两个字。然而什么意思呢？我们刚刚看的圣经，他说谁为大？是啊，不是应该坐在宴席上面，像我们去给人家请客，坐在上面的是顾客，是老板，服务你的是服务生。那所以坐席的不是应该大吗？比较大。可是耶稣说，然而看看我，这然而就是说，
看看我，看看我所做的，我在你们中间，我是坐在那边让你们服侍，还是我是在服侍人？所以耶稣基督，他从然而这个自己的叙述的当中，他例行服侍人，不是坐席被服侍。今日在我们的教会，今天在台湾有很多的教会，交通很方便，然后呢，交通很方便，资讯也很发达，所以呢，有的基督徒在这间教会看一看、做一做，离开去另外一间教会，到了第二间教会，又到第三间教会，然后过了1年以后回来第一间教会，那回来以后，人说怎么那么久没有看到你？我有去哪个教会，去哪个教会，去哪个教会，可是到最后回来是说，我还是觉得待在这个教会我感觉比较好。问他说什么感觉比较好？因为教会硬体设备比较好，因为教会的弟兄姐妹比较会招呼人因为教会的请注意他是一个基督徒了，去第二间、第三间、第四间，结果他在这个当中，他所看到的是这一间教会，哪一间教会他是被服侍的最好。弟兄姐妹，我们来到教会，我们是基督徒了，我们当中有很多不是基督徒的姐妹，我们是服侍他们，我们是基督徒的，在教会不是等着被服侍，我们是去寻找任何可以服侍的机会。如同耶稣基督，他很累了，他很倦了，但只要他能够来服侍人，他愿意去服侍人。所以在耶稣基督这里看到的是，他是一个服侍人的形象，是一个奴仆的形象，是一个为上帝做工的形象。所以在这边，我们不能为了服侍去争功劳，而且我们是要当那个去服侍人的，而不是坐席在其间的。好，那第二个，彼得前书4章9到11节，这个对服侍当中又有什么教导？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经文。彼得前书4章9节说：“你们要互相款待，不发怨言。个人要照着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侍，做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若有讲道的，要按着神的圣言讲；若有服侍人的，要按着神所赐的力量服侍，叫神在凡事上因耶稣基督得荣耀。原来荣耀全能都是他的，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好，我们来看第一个，互相款待就不要发怨言。如果我们的服侍一边服侍一边发怨言，有益处吗？好，互相款待不发怨言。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如果在教会的服侍，或者有时候我们在家里一家人的时候，有时候你会不会不自觉的说，这个桌子如果我没有收，没有人要收；如果这个东西我不弄，没有人要弄。我相信大部分都是辛苦的妈妈，辛苦的妈妈。但是妈妈到最后有没有去做这个事情？还是去做？为什么？其实出自于爱，爱这个家，爱先生，爱小孩。有爱可以让这个妈妈有这个力量，有这个能力，在这样非常在心里，或者在这种非常辛劳的当中，他还愿意去做这些事情，是因为爱。弟兄姐妹不要会错意，我的意思不是说因为他有爱，所以这些我们全部都让他做，不是。这里有说了一件事，互相款待，不发怨言。如果我们服侍的当中，我们能够互相款待，就是有彼此相爱的心，其实我们不会发怨言。什么时候我们会发怨言？怨言就是在这个当中，我们觉得我们受委屈了，我们觉得我们被不公平的对待。圣经的里面有一次，耶稣到了玛利亚和马大的家里，马大在那边张罗很多的事情，然后玛利亚就安安静静的坐在耶稣的面前。
马大是姐姐，玛利亚是妹妹。然后这个姐姐跟耶稣抱怨说：“你看那么多人，你来这边，那么多人来这里，你看我忙进忙出，忙进忙出，忙进忙出，因为真的很忙哦，所以我讲了3次。可是玛利亚就坐在那里跟你聊天，听你那边讲道理。主啊，你叫他来帮我一下。”耶稣说：“玛利亚已经选择了上好的福分。”原来耶稣的意思是说，事情都放着不要做，来听我讲到最重要。不要去误解这段经文，而是在这个当中的时候，耶稣对对马大发出了一个呼喊呼召：你的生命有没有连接于我？你的生命有没有连接于我？如果你有连接于我，当我在讲跟他们分享这些东西的时候，等一下要吃饭重不重要？我渴了，有人倒水重不重要？你就会知道这一种服事是必要的，是需要的，是你乐意在这个时刻为了耶稣、为了众人所做的牺牲。这种的服事不会有怨言。好，所以弟兄姐妹，当我们服事当中发怨言的时候，我们真的要仔细的去想一想，为什么发怨言？是向主发怨言，还是向我们服事的对象在那边发怨言？所以一边服事一边发怨言的这种服事，对我们来讲是没有任何益处。那第二个，恩赐呢，是用来服事。我们是神所赐下的恩赐的好管家，所以用恩赐服事，那两个服事写错，用恩赐服事是义务。好，经文里面说，个人要照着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事，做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请问这里经文讲的管家，你管什么东西？恩赐，你管恩赐，你的职分是什么？是管家。是管家，请问管家是什么身份？就是主人请你来做这件事情。好，主人有给你酬劳，请你做这件事情。弟兄姐妹，我们生命的当中，感谢神给我们很多的恩赐。这些的恩赐，神希望我们成为一个好管家，好好的去把它运用出来。有的人是唱歌，有的人是讲道，有的人是敬拜，有的人是传福音，有各种不一样的恩赐。那这样的恩赐，在我们身上，经文告诉我们，我们是管家，所以呢，我们运用这些恩赐是一个义务，是管家必须要做的事情。所以这时候我们就知道，这个恩赐不是我喜欢用就用，我不喜欢用就不用。所以服事并不是我要服事我就不是，我就服事。我如果不想服事，我就不要服事。一个基督徒，神给了我们恩赐，就是让我们透过恩赐去服事人，去建造人的生命。所以管家，你如果是知道确认了你是一个恩赐的管家，你的侍奉的心态如果还没有建立，这里有3个很重要的事情，请大家一定要记起来。第一个，按神所赐的力量。在我们的经文里面，这里有说，个人要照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事。所得的恩赐是哪里来的？是神所赏赐下来的。好，那这里有你看这里有不同的有讲道的或有服侍人的那这个都是按着什么？第一个就是说按着神所赐的力量。所以请注意，我们如果组织，就说我们可以知道组织小和组织大不一样。例如说组织小，如果我们说音乐部，你今天是一个音乐部的部长，你要做什么？你可能要管谱。你可能要乐器的整理，你可能连音控你都要安排。如果今天是一个很大规模的时候，你是音乐部的部长，下面会有什么？会有音控人员，会有谱务人员，会有什么人员？会有什么人员？弟兄姐妹，我们常常的服事是没有按神所赐的力量，
我们看到的是跟神说：神啊，我要的是像他一样的服侍。神啊，我要像他一样的服侍。但是我们却没有看到神在我们身上给我们的是什么恩赐。我们并不稀罕，不稀罕，或者我们并不在乎神给我们的恩赐。所以恩赐的管家，你要侍奉的时候，要知道什么是神给你的力量。那第二个，让神因耶稣基督得荣耀。我们都有去过一些餐厅吃饭，我知道这些餐厅里面，只要价格大概在南崁或者在都会区，大概价格一客餐超过450块，50或者500块的，当你用餐完毕，都会有一件事情，什么事情？不是来收钱，就算你100块的还是要收钱，就会有一个服务生过来，可不可以帮我填一下顾客满意的调查表？或者像有一个系列的餐厅，服务生不是给你表而已，他还会问你说：先生小姐，你今天来这边用餐还好吗？第二个讲的让神因耶稣基督得荣耀。刚刚我们的经文里面，这里说什么？这里说在凡事上，凡事的意思就是所说的话、所做的事情，都让耶稣基督得荣耀。好，我们回到刚刚餐厅的概念。意思就是说，如果客户当中说：哇，很好，你们这间餐厅很棒，你们煮的饭很好吃，里面的厨师或这间餐厅他就得了荣耀。弟兄姐妹，我们服侍人的过程当中，不是只有让人家看到，当然有时候人会说：哇，你今天的服务让我很满意。那时候我们有2种说法。如果说哪里，我跟你讲，这只是客气，你还是把这个荣耀收起来。哪里。但是如果有时候我们服侍，或我们在这当中，我说：哇，感谢神给我有这样服侍的机会。那感谢神，我说的不是客套话。如果你是客套话，感谢神会变成哪里。但是你真的是感谢神让你有服侍的机会，感谢神真的让你的生命可以去服务别人的时候，这个荣耀是归给神的。所以我们的服侍的当中，很重要的第二个是让神因耶稣基督得荣耀。那为什么我服侍别人？就是因为我们生命当中得到了耶稣基督的救恩，认识了耶稣基督，所以我们所做的事情，让神因着耶稣基督救赎的大能得到了荣耀。第三个，不发怒的服侍。如果我们知道我们是恩赐的管家来服侍的时候，我们不会去发怒。为什么？第一个，管家先于主人发怒是合宜的吗？如果一个餐厅服务生跟那个顾客对杠起来，经理出来一定怎么样？把那个客人赶跑吗？我讲的不是 OK 啦，如果有一些 OK 的话，如果是经理看不过去，还是把他赶走，而是一个我们在服务客人的时候，我们在服侍别人的时候，我们是不会轻易发怒的，因为耶稣基督，他面对这些的人，他是怎么去服侍他们？我们看到耶稣基督经常遇到的是谁？弱势。什么弱势？他已经生病那么久，毫无指望。弱势，他在经济，他在各方面是弱势。他们看到人家看他们的眼光，都已经认定那都是有色的眼光。这些的人很容易偏激，这些的人很容易说的话都是负向的。在圣经里面，我们看到耶稣什么时候发怒？他就洁净圣殿的时候发怒。他面对这些人的时候，他没有发怒。所以弟兄姐妹，当我们服侍中发怒的时候，我们去看一看，很要紧的，我刚刚有提到了，我们是在怪耶稣基督吗？给我们这种服侍，我们担当不起，还是说主啊，我不要？你是在怪耶稣吗？好，请注意。牧师不是说我们任何的情绪不能跟神说，不能跟主耶稣说，可以。但是我说的这里的怪，
这里的怪是什么意思？这里的怪是你不去跟耶稣沟通，你不去自己的生命跟他连接，你不去明白他的心意，但你把服侍这件事情，你就说主我不喜欢，主这个我做了很难过很辛苦，好，然后你用这种角度去看你的服侍，还是怪被我们服侍的人。旧约我常常举一个人约拿，约拿灵命很好，跟神的关系很好，神说你去服侍尼尼微城的人，他就是怎么样？不要，他们是坏蛋，我根本不想服侍他们，我根本不想他们得救。所以弟兄姐妹，如果上帝要你服侍的人是你周遭不可爱的、你讨厌的人，但是神说你要去服侍他，你会怎么回应？我们来想象一个画面。如果一个跟你好像有世仇，从小就打架，长大的时候生意竞争，甚至于追同一个女孩子，然后最后还被她娶走，他自己没有娶到。可是有一天神说，你要去跟她传福音，要带她信主。我说神啊，不会吧？这个人我的一生到现在受那么大的影响，我花了好多年来清自己生命中负面的东西，都是因为他为什么你现在还要把这个重担在我身上？有一句话说，当你原谅别人，也是把自己怎么样从不饶恕当中释放出来。所以上帝不会做没有理由的事情。所以当你愿意去饶恕原谅别人的时候，你也在这个里面得到了释放。第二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连一个你跟他生命当中有那么大争执或冲突的人，你都愿意服侍他的时候，对他来讲那是多么不可思议的。难道他不会去想要认识了解这个改变生命的力量？好，那所以服侍的当中，如果我们知道我们是恩赐的管家，我们就要知道神给我们哪些恩赐，哪些力量，而我们的恩赐发挥出去是要让耶稣基督得到荣耀。第三，我们如果是知道我们有这个管家的身份，我们是不能够轻易发怒，在主人没有发怒之前。那服侍好辛苦，好累。有一句流行话，最近前一阵子很流行，什么宝宝苦，可是宝宝不说。我们苦，我们可以跟耶稣说，但是真正的服侍的当中，会流泪，会觉得难过，会觉得很痛，那是为什么呢？那是因为你付上的代价。你付上代价的时候，就是因为这件事情让你体会耶稣所做的。耶稣付上的代价，这最大的代价就是他救赎的生命。那一个真正的服侍者，经历这些服侍当中，或许有这些的难处，但是神的应许就是我们在服侍当中能够坚持下去很重要的原因。第一个，服侍的人会被主高升。马太福音23章12节，这个经节我们很熟。凡自高的必降为卑，自卑的必升为高。那第二句，自卑的必升为高，就说你是一个学习耶稣的样式来服侍别人的人，主耶稣基督要使你高升。所以真正服侍者学耶稣的样式，主要让你高升。第二个，你能够得主的赏赐，赏赐。好，这个赏赐是什么呢？我们来看，这里有记载了许多的经节。马太福音10章42节，他说：无论何人因为门徒的名，只把一杯凉水给这小子里的一个喝，我实在告诉你，这人不能不得赏赐。你愿意去服侍人，服侍在那最小的卑微的，你要得到赏赐，因为就如同服侍主。那箴言14章31节说什么？欺压贫寒的是辱没造他的主。就说你去欺压一个有神形象跟你一样是有神形象的人，你是在辱没造你的这个神。但你怜悯贫乏的乃是就是借给耶和华，
他的善行，所谓的善行就是愿意去服侍，让人的生命能够得到正向，得到改变的，就耶和华怎么样必偿还。马太福音25章40节，这个更是德瑞莎修女，她因为这个经文，她创立了垂死之家，在印度的地方来做了一个那么伟大的事情，就是说，在这个经文说，王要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做在我这弟兄中最小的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的身上了。”好，那不是只有在耶稣那个时候，当使徒行传我们看到有一个哥尼流看着定睛看他，惊怕说：“主啊，什么事呢？”主的是的，天使说：“你的祷告和你的周记已经到达神的面前，蒙纪念了。”所以在这个当中，你服侍的里面，你帮助过许多的人，你为了主的缘故做很多的事情，在这里面告诉我们要得奖赏。可是你可能会跟牧师说：“牧师没有我就一直好像按着这样去做，可是我没有觉得特别神有特别眷顾我或帮助我。”希伯来书6章10节说：“因为神并非不公义，竟忘记你们所做的工和你们为他名所显的爱心，就是先前伺候圣徒，如今还是侍奉。”主不会忘记，我们会健忘。到了40岁以后，很容易忘记事情，但是主绝对没有任何一件会忘记的事情。他该给你的，他一定会给你。所以真正的服侍者能够得到神的应许，刚刚讲的被主高升，得主的赏赐，还有呢就能够丰盛有余。路加福音6章38节说：“你们要给人给人，你们要去服侍人，必有给你们的，必有将来你们要得到的报赏，并且用十足的升斗，连摇带按，上尖下流的倒在你们怀里，因为你们用什么器量量器量给人，也必用什么样的量器量给你们。”量给你们。好，所以我们最后在这里，牧师提出一个呼吁：如果我们能够多爱主一点，如果我们能够多爱主一点，不是你现在不爱，而是我们的生命不断的跟主耶稣说，就像你的太太、你的先生，如果你跟他说：“我告诉你一件事，我一定明天会比今天多爱你一点，我今天一定比昨天更爱你一点。”我相信你的太太或你的先生，甚至你的孩子、你的父母，他们会很高兴。所以假设能多爱主一点，就我们的生命能够越来越爱主的时候，我们就会第一个学会他成为奴仆的样式。因为圣经有说，学生不能高过先生。如果我们爱主更多，就知道要学主的样式来服侍人。如果我们爱主多一点，我们就会学主耶稣完全顺服。我们在任何事情的决定上面，我们就会怎么样？就是照神的旨意，而不是照自己的意思。今天在教会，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常常套用一句话，有很多的先生说什么？说我在家里大事是我决定，小事是我太太决定，但是到现在为止，每一件事情都是我太太决定，因为什么？没有发生大事。可是基督徒的生命往往很多的小事，他都要问主主这样好不好？主这样可不可以？但是遇到大事的时候，他的老我、本我就出来，我决定这件事情就是这个样子。耶稣放一旁，上帝放一旁，除非这件事情已经山穷水尽，已经走投无路，他才会把生命的方向盘交出来。所以我们第二个说，我们如果多爱主一点，我们才会学他完全顺服，照神的
旨意，不是照自己的意识，因为上帝是主人，我们是管家。第三，当我们多爱主耶稣一点的时候，我们会学他全然摆上，毫无保留。为什么？因为耶稣基督对我们也是这样全然摆上，毫无保留，付上生命的代价。弟兄姐妹，如果今天在这里这些的经文，我们去知道原来服事是基督徒的义务的时候，我们才能明白，一个真正的服事者之所以时间、金钱献在主的面前，愿意牺牲，愿意付上代价，并不是要换取救恩、交换永生，因为没有办法，这不是能够交换的。而我们愿意这样做，乃是因为我们在基督降世，以他的死代替我们在十字架付上救赎，还有他战胜死亡复活的盼望，这样的恩典的当中，我们的生命尝过主恩，好，我们才能够回应主爱，贴近主心，体贴主义。所以弟兄姐妹，关键在哪里？你有没有尝过主恩？如果你还没有跟耶稣基督建立如此亲密的关系，你的服事绝对是重担。为什么？因为你是在人家的掌声当中所做，你是在别人的肯定当中所做。如果你没有尝过主恩，你绝对不会认为你的服事是一种对主爱的一个回应，你会充满着很多许多的怨言。所以希望主耶稣给我们力量，也给我们智慧，让我们在服事的当中能够虽然苦，虽然累，但想到有主耶稣基督主耶稣基督的样式在我们身上展现出来，那我们就知道我们越加的来体贴他，越加的来靠近他。我们同心来祷告。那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谢谢你给我们一个生命中最好的学习老师，就是耶稣基督。在每一间教会当中，我们必须要很诚实的讲，我们期待有更多真正愿意谦卑自己服侍的人。因为我们往往在我们的工作改变，我们往往在我们生活上很多的计划的当中，我们把服事成为一个可以选择，或者一个可有可无的一个选项的时候，其实我们失去了祝福的机会，我们失去了更加贴近你的机会。求你帮助我们学习耶稣的样式，让我们服事人无论做什么事情，都不是凭借自己的力量，乃是知道在这个当中是为神来服事，是透过神所赐的力量来服事。主耶稣基督，让我们学习你谦卑的样式，来彼此服事，服事教会的弟兄姐妹，也服事教会外的这些还没认识你的人。愿我们能够将服事当作信仰的要务。当在我们服事当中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看到这信仰的根基已经在我们生命中越扎越深。谢谢你，让我们多爱你一些，就能好好的去服事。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